叔叔要一份毛血旺，88块钱啊，888。对，那有点吃不起哦。这个不贵，我们是货真价实的。那我出席怎么办？吃不起，你不你来了。叔，这个汤是怎么做的呀？这个汤是我自己研究的秘方，独一无二的东西。第一个牛蛙腿，第二个鳝鱼，第三一个牛肉，第六一个牛肉很好吃。第四一个果子蛋，第五一个泡儿鱼，那个是豆芽、土豆、野山肉、石瓜、苹果，这个是木耳的海带、黄喉、鱿鱼。叔，你后面怎么有这么多锅啊？我自己喜欢，我这么大岁数了，我想怎么耍就怎么耍。那个是鸡和甲鱼，这个才是好东西。叔叔，那这个吃的人多不多啊？比较多。那他们会有觉得贵吗？不，他们觉得不贵，都觉得弄得比较好。猪血本地猪血，猪肝肉片儿。这888你能赚多少啊？专门多少钱？这个我没算过。分量还挺实在的，闻起来就好香。再给你铺上大油，太头罗马油，888的毛血旺大了。这一大盆都要端不动了。888一份的毛血旺，你们觉得值不值？